有大佬叫我们挑战吃混蛋。什么叫混蛋呢？就是生鸡蛋和鸭蛋，再加上什么鹌鹑蛋混在一起吃，那个混蛋的味道是什么样呢？让我们开始挑战吧！今天我们来挑战一下，全程严肃看我们整个视频，开始。今天我们的挑战是不一样的。我们有些人说那个想参与我们的那个憋笑挑战，但是他们没有机会参与。但是我们现在就组建了这样一个机会，怎么去参与我们呢？把他们照片发在我们的评论区，或者把他们照片联系我们，发给我们，跟我们一起挑战。对，跟我们一起挑战。然后现在第一批已经发给我们了，我们现在由里面抽取。首先上我们的照片，先不要看，蒙着抽，抽一张吧，抽，要抄就抄中间。谁？是谁？告诉我是谁？哇，吹水泽，不是，我也抽一张。怎么吹水泽？哦，88吹水泽。这就上面写的是什么？他那个人，还有呢，这个就是他的网名或者 ID， 他的 ID 叫做88吹水泽。这位大佬呢叫做吴，这个都没有个性。我们跟他一起挑战，不浪费时间了，好不好？好，我们直接开始挑战喽！愤怒的拳击。哎呦，是不是少了一双筷子？没有，不要一个筷子。我们两个共用一根。各一双筷子啊，只要一根就行了，直接搅一下就行了。一人一个蛋吧，然后你分给我一个鸭蛋就行了。我这里一颗鸡蛋，一颗鸭蛋，还有一个鸟蛋，对，搅过来。来我看一下，鸡鸭鸟。那我们挑战都没有通过，我要摘下来。好了，首先看一下这个蛋，哇，看我这个蛋打的比较好，小马的蛋就有点。没有这个鸟蛋。什么样的人打出什么样的蛋？哎，你这个蛋也好不了哪里去，好不好？来，不要有点恶心啊，看起来。不要吃蛇胆药嘛。是拉吃饭就得吃蛇。一个混蛋，不是一个混合蛋。哎呀，小马的口水都喷到里面去了。看他自己喝，他的嘴唇都在颤抖。我拿个蛇胆，拿个。哇，这个上面那条屁股要出来了。不要的。不是，千万别这样，要不然真的很难。那找回当年的感觉，你不是想要证明什么？你现在才知道当年我能做出来的，我现在也可以做得出来。小马哥，要这样，把手放进去。你别忘了，你在我后面。别忘记了，你在他后面。你嘴里含着千万的生命。有那么恶心吗？不是，哇，他又黏，然后你们又在旁边，哇，真的有那种感觉。别找借口啊！有那种吞木青的感觉。我绝对不会怂，我绝对不会怂。我告诉大家一个道理，就是说实力打造经典，王者绝非偶然，对不对？在喝之前你能笑一下，在喝之前你能笑一下。快点！刚才谁放了个屁啊？是不是有那种感觉？你不能老是这么多逼的。不是，要么就最好一下子把它吞了，要不然我刚才就是含在嘴里。我知道，我就怕我在吞的时候你就舔到我耳朵了。我就怕这一种。哇！
们大家看哦，他刚才喝了之后就直接吐到他自己这个碗里，这个碗里面还有，你们说他们应该看着办，是不是？珍惜啊！那个什么，我说一下，鸡蛋是鲜的，鸭蛋比鸡蛋更鲜，反正柳蛋又是一股怪怪的味道。小七，没有任何人能把这个混蛋全部喝下去。我也其实我已经吞到喉咙了。我都马哥，你的太那个了，我听到不是想吐，是想笑。不是，他这个本来是粘稠的，你一个人在明明是吃混蛋，结果却被小马搞成像吃蛇胆一样。跟蛇胆一样。你有没有发觉它带有一点点咸？哦，有一点点咸，是鲜，非常的鲜，味道很腥，对，又鲜又腥那种味道。当然不建议大家尝，不建议这样，当然又不建议，不能就是大家在家里千万不要这样喝，这样喝真的味道很难。然后不过你也可以去煎煮，煎煮的话味道非常的不错。总的来说是什么味道？总的来说是腥味，太腥了，太腥了，很重。对，因为本来是自己可以加一起吞下去的，一股腥味本来是可以吞下去的，旁边有一位干扰者，对不对？哦，你要是没有。好了，那我们这期节目先到这里啊，欢迎到我们留言一些有趣挑战、留一些有趣挑战的建议，不要老是叫我们吃吃喝喝的，对不对？不要老是叫我们吃吃喝喝的，对不对？而且我还在挑战啊，是不是？你们懂的。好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还有更高级的挑战吗？没有了，不可能没有，我知道你肯定有，去我们微信公众号发给我们吧。微信搜索公众号“多巴胺工作室”，笑死你！愣着干嘛笑啊？